生中第一次发片在2006年，然后图腾乐团，因为参加了3年海洋音乐季，那个评审觉得这个团是怎么了？因为我们很想要拿那个奖金的，第1名是20万，然后20万让一群年轻人执迷不悔的比赛了3年，但其实比到最后，我们觉得是我们很想要登上那个海洋音乐季那个非常大的舞台，因为它底下有20-30万个年轻人从世界各地，从台湾各个角落来，我们很希望在那个舞台跟很多人分享我们自己的音乐。我就于是写了这首歌，因为图腾乐团也刚好是5个人，其中有4个都是原住民只是偏偏我们刚好都不同族，后来就很爱吵架，号称独立乐团界最爱吵架的乐团。然后很多纪录片导演也对我们很有兴趣，于是我们也被很多纪录片拍。图腾乐团目前已经有9支纪录片了，其中包含 Discovery。好，那虽然最近没有什么活动这样，然后我又出来单飞自己发了母语专辑，但我们的承诺是单飞不解散这样，分开赚钱比较快。然后我就开始自己发展出唱母语这件事情，因为之前都唱国语比较多，中文这样。我刚刚唱的是中文哦，是后面是母语没有错，那前面是中文哦。不要没有字幕，没办法跟你解释很多。所以才开始做很多母语的创作。然后其实图腾乐团里面有一首歌是我自己在乐团里面发表的第一首全母语的全阿美族语的创作。这首歌《父亲的话》献给各位。姐姐。
要。